9月20日下午，在首尔禅市学生体育馆举行了第一届 Sliba 的颁奖典礼的红毯仪式。Sliba 的与 Maloon 同属韩国八大音源榜单之一，地位虽然不如 Maloon， 但却也是不可忽视。该颁奖礼是 Sliba 的举办的第一届颁奖礼，因而也聚集了韩国顶尖 idol， 可谓是星光熠熠。场内外也聚集了大批粉丝，有不少粉丝为占得好位置，从凌晨开始排队等候。当天艺人们看上去都元气满满，相当有朝气，特别是女团成员，在天气略显寒冷、穿着较少的情况下，依然敬业地摆出姿势，相当敬业。歌手们与现场记者进行简短的拍照时间后，走入待机室为接下来的舞台做准备。当天因为明星众多，粉丝人数也相当惊人，特别是大势男团 1&1 亮相时，现场激动的粉丝更是冲破封锁线，场面一度失控。B2B 七位成员身着黑色西服，帅气亮相，黑白搭配衬托出五年偶像组合的气质与威严，在户外也展现了自带光芒的帅气面貌。B2B 是 K-pop 具有代表性的团体之一，成员们个个都拥有坚强的歌唱实力和舞台表现力，每一次的回归活动都能引起歌迷们的热议。NCT 127是经过长时间训练、实力非常坚强的新人偶像，成员们在拍照时摆出自然又帅气的姿势面对镜头，洋溢着青春活力，相当吸引眼球，让人不自觉地深陷进他们的魅力之中。夏季的午后，想和你分享感动，却只沉默对着话筒。转眼一年又悄然流过，对你的留恋占满心中，是寂寞喃喃对自己说。好时光能倒流，回到那一年相恋的感觉，一切是否XO 压轴亮相红毯，展现为大前辈的成熟面貌。XO 身着正装，帅气亮相红毯秀，从容面对镜头，展现出道六年艺人所拥有的成熟面貌。蔡琳因为当天凌晨在巴黎出席秀场活动，而未能及时赶回韩国，因此遗憾缺席红毯仪式。 EO 因电影拍摄活动，也未能出席颁奖活动。